您现在收看的是《健康之路》。大家好，欢迎您收看中央电视台的《健康之路》节目。今天呢，我们《健康之路》栏目组是来到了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今天呢，3位权威的教授将在这里为病人们进行会诊。那今天来会诊的这些位病人们，他们都有咳嗽的毛病，而且时间也很长了。他们特别想知道自己到底是什么原因所引起的咳嗽，而且有什么好的办法可以帮助到他们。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呢，3位权威教授已经在会诊区进行准备了，让我们来认识一下他们。洪朝辉教授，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呼吸科主任，中国医师协会呼吸医师分会常委；郝建宇教授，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消化科主任，中华医学会消化分会委员、秘书；王明宇教授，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中华医学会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委员会委员。那么病人们呢，现在是在等候区进行着准备，让我们来认识第一位病人。我以前的时候真是一年四季都真是很少有感冒，我就不知道，就从这次春节前就感冒好几个月了，各个医院的大夫就看了，我说不行，就到这儿来。你说说你怎么不舒服？我就春节前就感冒就咳嗽呢，一直有到现在都2个多月了吧，一直都不是特别好，就觉得晚上到半夜的时候咳醒了以后就觉得就闷得慌，喘不上气。那你咳嗽一般都在什么时候呢？就是在凌晨的时候2点左右。咳嗽变异性哮喘，或者说有些这种哮喘病人，他往往夜间发作。这些疾病中就是你这个咳嗽时间比较长2个月以上了，所以应该说属于一种慢性咳嗽。还有什么其他的不舒服吗？就是呼气的时候就感觉那个气儿就呼就这么就这种症状。就感冒好一点的时候他这种就要好一点。一感觉他一感冒坏了咳嗽，那晚上就又咳嗽又闷，咳的时候还痰还多的不行。当时感冒主要是什么症状？除了咳嗽以外，我开始的时候我看有那么2天有点低烧，最高的时候是38度3，就是吃了点退烧药就下去了。别的呢？就是打喷嚏，先是一看是就开始，哎呀，感冒咳嗽的时候又流鼻涕，就是先打喷嚏，连着打几个喷嚏，啊嚏。你过去比方说经常会有这种症状吗？没有，没有，就这一次明显一些。对。那你比方说你对什么东西有过敏吗？没有。你平时就是喝茶呀、喝咖啡呀什么的这些东西吗？我平常喜欢喝点茶、咖啡，还有那一次就是我觉得感冒好点了没事了就是喝了一点咖啡，结果就马上就不行了，就咳嗽了。那你夜里头这种咳嗽的时候，有没有比如说流口水或者什么这些情况？夜里倒没觉得，就是一咳嗽就是痰特别多，又流鼻涕又是痰。就是你的鼻腔的分泌物是往前面流还是往后流？往前，一打喷嚏气真的就出来了。嗓子痒吗？痒，有点痒，痒完他就咳嗽了，紧跟着就要咳嗽，就是痰。生活中好多人有的说我经常爱感冒，经常爱打喷嚏流鼻涕，实际上可能会容易和过敏性鼻炎搞混，有时候经常是感冒和鼻炎这个症状比较相似，经常有人把鼻炎当感冒，治感冒当鼻炎，这种情况有。这样，我先给你听一听，查一查，看看有什么问题，好不好？好。深呼吸，来，深呼吸，来，好。刚才我呢查了一下听了你的双肺的情况，肺里也没有什么
哮鸣音呐，还有一些失落音，这都没有啊，呼吸音还是很清晰的。所以你都做了有什么检查吗？这回来医院？做了胸片儿还有行，那我们就看看王大夫给我们调出来看看。这个你照的片子呢，应该说是一个正常的胸片，没有问题。我们再看下一项。那么肺功能检查呢，基本上应该说也是一个正常的。好，下一个。好，我们再看看这个叫气道激发试验尤其是对于这个慢性咳嗽的病人要做这一项。那么你这个结果呢，大家看看这个图这个结论是激发试验强阳性那么对于这个强阳性的来讲，我们考虑可能会比方说有哮喘的可能性比较大。我们再看看过敏原试验，这些检查基本上也是一个正常的。那下面我们3位专家再讨论一下，回头呢再给你一个结论，好不好？好的，谢谢谢谢3位专家。当初有感冒，后期感冒基本上症状没有了，但是呢还是有夜间的咳嗽和这个咳嗽以后的憋气，而且往往在凌晨。气道激发试验呢是一个强阳性，可能要考虑咳嗽变异性哮喘。这个病人的发病的诱因有可能跟他的这个装修的这样的一个有可能有关系。另外他还有一个鼻子的这样的一个不舒服，并且鼻子症状和他这个咳嗽症状密切相关。反流也可以引起咳嗽，特别是我觉得他夜里头厉害。这种我们这种就是反流引起的咳嗽，恰恰也是这种夜间卧位的时候比较多。所以我认为他呀还应该再下一步做一个鼻窦的 CT。那么呢，在治疗的过程中呢，如果一旦要确定他鼻子有问题，应该上下气道一块来治。这个病人可以给他做一个24小时皮质监测，看一看。如果说有这方面的原因呢，咱们就可以，因为他引起这种反流呢，比如说他喝茶，这种其实也可以是一个诱因，可以松弛这个下食管这个括约肌，或者是先就是进行治疗，按照咳嗽变异性哮喘进行治疗。如果治疗效果非常好，那我们就不要再进行进一步的检查了。对，如果说效果不是很好，我们再进一步。您以前听过就是谁哮喘，或者您身边有人哮喘有多严重吗？真没有过，就以前觉得好像那些老人们就像拉风扇一样的齁齁的那个其实我还真身边没有过这种人，还真不知道，所以我觉得我自己真挺害怕的。我觉得我也岁数也不是特别大，怎么会得这种病？但是现在还没有确定嘛。对，我也挺害怕的。我看现在那边也差不多了会诊的差不多，要不然您先去听听专家给您的会诊意见。哎，好的。确定一下到底是不是哮喘的这个毛病，好不好？行，好的，谢谢根据你的相关检查呀、病史、症状、体征我们应该说跟你考虑还是一个叫咳嗽变异性哮喘。咳嗽变异性哮喘这个词儿呢，可能好多这种患者不明白。就说我怎么别人都是要不就叫咳嗽，要不就叫哮喘，我为什么叫咳嗽变异性哮喘呢？那因为这个它实际上是哮喘的一种，但是哮喘病人往往是什么？他是以喘为主，就是好多患者自己一看他症状如果很典型，他往往就知道他是个哮喘。你是以咳嗽为主，而且你还夜间发作。为什么要夜间发作呢？就是因为你在凌晨的时候，激素的水平那个时候是低的，所以说这个时候你的一些症状就会出来，比如说咳嗽。本身我以前的时候喜欢打乒乓球、打羽毛球，我还可以运动嘛。你咳嗽的时候，你正在犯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可能运动的时候会刺激这个咳嗽症状加重是吧？因为你运动的时候，你气道它的也有一些这种水分盐分的这个出现丢失所以也会引起你这个咳嗽的这个加重。所以控制以后呢，你运动是没有问题的。在我的日常生活中，我需要注意些什么呀？你得按照医嘱坚持治疗，比如不要自己去擅自减药和停药。像你这种哮喘这种患者，或者叫咳嗽变异哮喘，都属于这个气道高反应性。应该你的气道反应是强阳性，所以说你可能对一些刺激，比方说你家里有人抽烟呢，比方说你做饭有油烟呢，比方说你去装修的屋子，它也是有刺激的，刺激你的气道，
使你这个咳嗽症状甚至喘的症状会出来。包括比方说，尽管说你刚开始你对花粉、对宠物、对这些东西不过敏，但是我倒觉得也得注意。有的比方说这种过敏反应它是有阶段性的，比如这段时间你不过敏，也有可能有一段时间你出来了。所以说你这个你家里就是不要去养花啊，不要去养宠物啊，不要铺地毯呐，对这个花粉呢、尘螨这些东西要注意避免。能不能根治啊？哮喘它也是一种慢性的病，而且需要长期用药，它是可以控制的，控制症状。也就是说，你的症状控制好了，没有症状的时候，你就像正常人一样的生活。但是根治不了就是说，因为它的这个发病的机制啊、原因呢，都有内在因素在里头。注意外界的环境那是一方面，但是你内在就是有这种倾向的。容易发生哮喘这些倾向的患者，所以说他一般来讲是不能根治的，但是可以控制症状，这就是我们治疗的目标。看看两位专家补充一下，有没有什么补充的？反正这个，因为刚才主要的可能还是您这个可能还是一个呼吸道的问题。那么消化道这方面呢，一个呢，我觉得您可能要注意一点呢，就是茶呀、咖啡因啊这些东西。先少喝一下。好，我们这个今天给你有一个会诊报告，然后这个给你，然后呢你可以参考这个，好吧？行，谢谢啊。我刚才看到就是院长跟您说，就这个哮喘病其实是不能治愈的，就跟那个三高症是一样，只能是控制。对。然后我看你那情绪好像有点变化，那时候是想到什么了是吗？我感觉挺担心的，挺害怕的。害怕担心什么呢？我觉得他给了一个不能治愈的问题，我就觉得我心里一下子就咯噔一下子就觉得，哇，怎么会得了个这个呢？不能治愈，让我可能我也想了以后会给我的家人啊，像我老公肯定会带来很多的麻烦，他们也挺辛苦的。坚定信心，而且你看给你开了这么多的那个治疗的方案。就还是得按照医生提的治疗方案一步一步来，先控制咳嗽和哮喘的这种症状。对，我回去可能要去调整一下这个问题，不能长期这样子，也真是。咳嗽喘我得有10年了吧，将近。有一次就突然就发烧了，发高烧，喘不上气儿，就从家走了2步就不行，就往憋的呀，就那脸就青紫的就。不行了，就喘的厉害，完了就给下那个就病危通知书，完了呢我就特别害怕，就担心他就是这个一口气上不来，那马上就过去了。你好，你好，你说说不舒服啊？我就是长期打喷嚏、流鼻涕、咳嗽、喘，这主要这一道啊。多长时间？这喘，我大概将近10年了。流鼻涕呢？流鼻涕，它跟着这个感冒和季节有关系。都什么季节呢？就是冷热交替。春秋冬季交替的。拿今年来说，今年我一直没感冒。这就哪去一停，这坏了，这感冒就开始。流鼻涕、打喷嚏。咳嗽有多长时间了？咳嗽也就反正哩哩啦啦吧，就这几个月也得有4、5个月了。不那么重啊，老有黄痰。白天咳呢，晚上咳，还是一天到晚都咳？都有，它不定时的。这咳嗽有多久？那随着这个，我要吸烟的话，也得将近30年了。什么时候发现有鼻息肉呢？鼻息肉，我就是因为感冒，他说老是感冒，他说你看鼻科吧，他比如你鼻息肉引起的。鼻息肉多少年呢？鼻息肉也将近10年了，差不多。治过吗？做过一次，他是给我拉除了。手术以后效果怎么样？不好，这第2次又长出来了，长了我又做这个鼻窥镜。做的一次又长了，基本上这2次都不成。你抽烟多少年了？将近40年，每天1包烟。现在还抽着呢？现在抽。现在还抽烟呢？这有一段我记了一段，记了将近有1年多了。后来又开始抽烟。喝茶呀，喝咖啡啊什么的。咖啡不喝，就喝茶。你那个胃怎么样？平时有没有什么烧心啊？胃还是可以，反正最近觉得最近一段，好像就有点反流，是
快睡觉的时候，我一喝完这茶，反正甜的一反啊，坏了，我就这反酸是躺着是容易出来呢，还是坐着容易出来呢？坐着。咱为什么我这有人一反酸，我偷睡觉我就先坐在床上靠着，哎呀，还没下觉嘛，才躺下。这个跟咳嗽有关系吗？我认为没什么关系。你夜里头有咳嗽的时候？有咳嗽醒的时候少。有睡着了咳醒的时候呢？有3、4点钟。以前别的医院说你有哮喘吗？对。你哮喘一般什么时候喘的最厉害呀？喘一般都是我运动量活动的时候，比如我干活啊、工作呀，累了才开始喘。这次都做了什么检查了？这次他就是耳朵 CT， 鼻子 CT， 都做了 CT， 还有一个呼吸科的。我们看一下那个检查那个结果。他这个肺功能，我先给大家说一下啊，他这个第一个是通气功能呢，一个是那个扩张前63，然后75。所以他这个应该说，我们从我们的角度，他的肺功能通气还是偏低的。这个测定呢，就说明什么？第一个就是说，它是一个阻塞性通气功能障碍。从我们呼吸科的角度呢，还是符合哮喘的诊断。我们大家看一下这个 CT， 从这里边呢，鼻窦啊，我们都可以看到这个鼻窦里边的这个黏膜啊，明显的增厚，里边啊积存了大量的脓性分泌物。顺着这些脓性分泌物啊，顺着鼻道就向后流，所以说的话，你的黄痰应该是比较多的啊。我们可以从这个片子上也可以看出来，你看我们的下鼻甲比较大啊，那么呢，这个片子上可以提示我们啊，你有一个非常明显的这样的一个慢性鼻窦炎和鼻息肉啊。待会儿我们想啊，可能还需要再查一个鼻内镜，我们查一下鼻内镜。这个是做的鼻内镜检查，稍微有点不舒服啊，不要紧，有难受了你告诉我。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鼻腔里边呢，这个解剖结构已经有点这个改变。另外呢，中鼻道和这个上鼻道有多发的息肉，并且呢可以看到这些脓性分泌物。这个鼻腔的解剖结构有点紊乱啊，这基本上还跟我们的 CT 啊检查结果相符合。然后我们再看看嗓子。张开嘴，放松啊，轻轻地说啊，很好。咽后壁黏膜呢有点充血，血管纹有点增粗啊。好了，好，谢谢。好，那下面我们3位专家再讨论一下，回头呢再给你一个结论，好不好？好，谢谢啊。你看他有这个抽烟史。有这个慢性咳嗽，还有哮喘，反复做过2次的手术，那么呢，到现在症状还没有缓解，所以我想啊，这个病人恐怕以这个上气道综合征啊，特别是慢性鼻窦炎为主，伴有鼻息肉，同时呢，可能还有咱们的哮喘。这个病人反流还是有啊，这个反流症状可能跟他这个吸烟有关系啊。这个研究也发现，就是吸烟人群的反流指标比这个不吸烟的人群是要高的啊。再有一个呢，就是这个人呢是一个老61岁了啊，随着年龄增加，他也可以增加。我们分析来讲，一方面，他上气道咳嗽的原因导致了咳嗽的原因是存在的，然后哮喘本身就是下气道的原因也存在，所以说这2方面原因呢都有，应该说是比较复杂。现在的话，我们可能要决定一下，是先做鼻子的治疗呢，还是先控制哮喘？我自己体会啊，像这个病人，如果说肺功能允许的情况下，应该先进行上气道的清理。做完以后呢，肯定我觉得他的咳嗽包括反流的症状就会好多了，后滴漏的症状好多了，然后再规范的控制哮喘，这样他对他整个的哮喘的控制，应该说就容易得多了。对你这个疾病来看，它是一个系统性的疾病。根据刚才会诊的情况，我们第一个给你的诊断就是慢性鼻窦炎伴鼻息肉型的，这是第一个诊断。第二个诊断可能有过敏性鼻炎，这个我们下一步还会进一步的详细的再确诊啊，但是可能性很大。第3个呢，就是有一个鼻后滴漏，也就是我们慢性咳嗽的一个主要的原因之一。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你的喘，
这个就是一个支气管哮喘啊，这个对你来说现在已经影响非常大了，我们的肺功能已经受到了很大的伤害啊损害。那么最后一个呢，就是说我们还有一个胃食道反流，胃酸反流上了以后，对我们上气道、下气道的影响都非常大啊，是一个非常不好的因素。所以说的话呢，那么治疗来看呢，这个我们要综合治疗。这个综合治疗包括什么呢？第一个，从生活习惯上我们要重视起来。你像我们抽烟抽了几十年了，实际上现在很清楚，这个抽烟对我们这个整个上下气道以及包括我们的胃都非常之不好。对，是吧？所以说我建议你啊，我们大家都建议你把烟戒了，戒掉啊，早戒早好，好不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我们今后的对浓茶呀、这个咖啡呀，以及厚味的、油腻的这样的食物啊，过辣的、辛辣的这样的食物啊，要尽量避免，要饮食要清淡，要多饮水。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可能要手术治疗。虽然说你过去都做过2次了，但我们认为呢，可能还需要再做，并且这一次做要做得彻底，不仅要把息肉清除干净，还要把鼻窦彻底打开，把鼻窦里边的病变清除干净。你这个鼻窦啊，鼻窦炎也好，息肉也好，它老有脓性分泌物，因为它就从那个嗓子那儿、声门那儿往下流，刺激声门，这会就引起你，比方你老反复的咳嗽，导致你咳嗽不好治不好。然后呢，你是不是觉得你平时咳嗽、哮喘都吃药不管事儿啊？对，效果不好啊。对。所以你根本原因可能还在上边，它就会导致你咳嗽啊、哮喘不好控制。好，所以刚才王主任讲呢，一方面你要把鼻部的问题解决，这些问题解决以后，你再来治疗咳嗽和哮喘，就规范的这个哮喘治疗就好用了啊，包括我们消化科的反流啊，就是说也会容易治了。我要是这个不打算做这次手术，那要保守治疗怎么治？从取得最佳的治疗效果来看，这种方法就像刚才我们打的那个比喻，如果上游不清理干净，下游很难治好，这个哮喘很难控制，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息肉已经长出来了，我们走廊里边已经堆满了垃圾，你光靠这个什么呢？吃点药物啊，这个垃圾的清理是很困难的。即使我们把鼻腔里边清理干净了，我们鼻窦里面、房间里面的这个病变还存在，这个治疗效果就会是大打折扣。所以说的话呢，积极的治疗的态度应该是手术。这个问题，我这2次都长息肉，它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它为什么做一次它又长？这个鼻息肉啊，它主要是跟这个变态反应，也就是说跟我们过敏有关系。而过敏性疾病它是不能根治的，对吧？包括我们的哮喘，我们不能说我这个哮喘治完了以后，今后这一辈子就绝不会复发，那不会啊。但是我们完全可以达到症状控制。他手术你还不用犹豫，就得做，就是得把那个鼻息肉、鼻窦炎手术清理干净，把这个上回要弄痛快了，对不对？弄利索了，下回大家再用点药就好控制了。谢谢3位专家，谢谢。哎呀，这个是我们的这个会诊意见，好的，你留着参考。好吧。好，谢谢。好，再见。就不咳的时候，出气入气的那种都那么不好受，老要往上咳嗽，夜间咳嗽的多，你就别躺着一会儿，他不让你睡觉啊。有时候黑夜咳得起来，我还得给他找药去。对，担心他怕转别的病呢，是不是？你又转肺去了。我就是从那个2010年的12月份感冒来着，一开始也没注意，就在家吃点感冒胶囊啊，什么甘草片啊，止咳的，就这个，每次感冒吃点这个就过去了，就好了。那次呢，就老也不好，然后我上那个社区那输液，输了几天液也还是不行。您那时候感冒什么症状？有点低烧，37度几、38度几，就老这样，咳嗽，打喷嚏，流鼻涕。咳嗽有痰吗？当时有啊。白痰啊，黄痰啊。一开始是那个大黄痰，到后来就是白痰。
后来就一点一点的就基本上就没有痰了。那你还有别的什么不舒服吗？除了这个之外？嗓子疼、肝疼，尤其是夜里头。而且这个出气儿吧，老好像从嗓子眼儿这往外出气儿。热吗？是你觉得是热呀，还是热气儿？他要是那个反酸的时候，就是热气的，显着。反酸的时候，热的呼啦的就上来了。经常反酸？经常，得有10几年了。一到下午。哦。跟晚上就你晚上睡觉的时候呢？晚上睡觉的时候不觉着了。就是尤其是到就晚上那个6点钟以后，到睡觉之前有反吃东西的时候吗？很少，有的时候要是那个吃什么窝头啊、粥渣之类的，就这带粒儿的东西，硬的就反。他有的时候就反上一个粒儿来，就那样，也不知道是没咽净啊，也不知道是怎么。烧心这种火辣辣的有没？有啊，烧心样的有胃疼什么的这些情况吗？胃疼倒是就是那种痉挛似的，疼就过。这种情况多吗？不太多，不怎么多。那是白天晚上？那是什么时候都有。什么都可能有啊。您对什么东西有过敏吗？比如花粉啊，或者是吃的东西有过敏？没有，那个在我们那个县医院也都查过了。然后您平时这个生活有什么特殊的喜好？比如喝茶呀、喝咖啡呀，或者喝？没有，这个我都不喝。吃东西吃甜的多吗？甜的我们有糖尿病更不敢。您那个年轻的时候吃饭快吗？吃饭也不怎么快。那个我给你听一听，好吧？因为你这个咳嗽不是时间长吗？行。看看有没有肺啊、气管的事儿，好不好？来，大口呼气儿啊，呼吸。你肺里也没有什么哮鸣音呐，还有一些失落音，这都没有啊，呼吸还是很清晰的。那您都做了什么检查了吗？我们看看他的那个检查。这是做的血常规，我看倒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啊，血色素也不贫血，血色素基本上也是这个11克啊，还是在正常范围的。下面这个胸片也没有问题。再往下，这个是他的这个肺功能的检测。他这个肺功能从他目前的这几个指标来讲呢，应该说基本上也是正常的啊。这有一个祈祷激发实验啊，因为我们对慢性咳嗽患者呢都要做这个检查，它是一个阳性的，这是一般阳性，阳性的就说明他这个可能气道反应性有些增高。这是气管镜。这个也还是做了个气管镜啊，应该说也没有发现特殊的改变。同时还做了更进一步检查，这个做了细胞学也没有问题。因为做了24小时 pH 监测，加上这种阻抗的，我们发现主要就是这个黄的这个部分，大家可以看清楚。那么这条红线呢，是我们的24小时测的这种 pH 值的这种时间。那么我们知道胃里边呢是有胃酸胃酸的 pH 值呢一般都很低，就跟盐酸似的，在3以下。食管我们看正常的 pH 值都在这条线是4，都在4以上。那么可是您看您的这个呢，做着出现了什么 pH 值下降了？这说明什么问题呢？就是有胃里面的东西反到食道上头来了那么出现了这种 pH 值下降。那么我们这个食管呢，肯定是对这个什么地方呢？对这个酸的反应是不能耐受酸的。那么呢，我们下边我们3位大夫讨论一下，好，然后再请你进来，好不好？好，谢谢。我觉得呢，他呢这个反流的症状还是挺明显的从病人的自己描述，而且时间也比较长。那么特别是他描述呢，这个
现在的这些咳嗽症状出现呢，还是夜里头重，特别是躺下的时候，他觉得这个稍微的重一些。那么这个和反流还是吻合的关系。有个 CT 鼻窦有点问题，有左侧的鼻窦。我觉得要从这个单侧的一个鼻窦的这个炎症来看呢，它不会构成它这个慢性咳嗽这个症状，因为什么呢？它现在有这个下部的这个向上反酸的这个更加是主要的。那么呢，它鼻窦是轻度的左侧轻度的上颌窦炎，这个我们感冒一次也可以出现，也可以啊，也可以出现的鼻窦炎也可以出现。所以我觉得他这个患者呢，就是鼻炎、鼻窦炎以及包括咽炎引起来咳嗽性的这个可能性比较小。有一个指标，比如说气道继发试验是阳性，我们所说的它不是属于一种强阳性啊，它是一般阳性。一般阳性，比方说我们像他这种咳嗽时间比较长的病人，他要去做个继发试验，阳性完全有可能。就像我们正常人，就是我感冒了，我感冒的时候去做一个继发试验，它可能也是阳性。所以说他这个阳性，很难就代表说他就能够诊断过敏性咳嗽这些，还很难诊断。因为胃食管反流病它是个慢性病，以后它也有可能需要长期的用药来维持。但是我们可以看看他用药以后1周情况是不是缓解，如果能够有减轻，可以再把药的量再慢慢减。您知道为什么就您咳嗽，然后医生给您要做这种检查，什么看您那个什么食道啊、什么气道的这种反应啊？大夫跟我说，这个咳嗽很可能与消化道也有关系。你以前想到过吗？就这两者之间我没想到过。反正以前就有反酸老是。我想着里头是不是长什么了？那怎么这么刺激咳嗽呢？我有的时候跟老伴儿我就说，我说我就想把这嗓子打开了，瞧瞧里头有什么东西。他怎么老这么嗓子痒痒，一痒他就咳了，一痒就咳嗽。待会儿进去，专家说让您问问题的时候，您把这个担心给问出来，看看是不是这方面的问题，好不好？那好，阿姨这会儿您进去吧，那边专家也会诊的差不多了。我们刚才几位啊商量了一下，就是您这个病的情况啊，基本上还是胃食管反流病，可能还是可以诊断的啊。从您的症状请我们这个检查，这是第一个。为什么说这个反流跟这个咳嗽有关系呢？咱们看呢，这是一个咱们的一个示意图啊。前面呢这个通到肺的这个是气管，后边呢这个直接通到胃了，就是咱们的食管。这个地方我们说就是咱们得胃食管反流病最关键的所在，这儿有一个这个门，它一旦松了以后呢，胃里的东西就通过食道反到上面来了。那一部分的人认为呢，可能是一直反到嗓子这儿，最后它又逆流到这个气管里头，就引起您咳嗽了。有一部分人说我可能没反到那么高，我没觉得嗓子有东西，怎么也咳嗽？先认为您看这个气管跟食管的这个神经啊，它之间可能有交叉。当这个有胃食管反流的时候，它刺激到什么？这个下食管周围的这个神经啊，它就有反应了。它一旦有反应以后呢，这个气管的这个神经呢，也可以有反应，也可以痉挛，它引起一个高反应，出现这种咳嗽。所以这个就是多数人呢，主要是这么2个原因，它才引起的一个咳嗽。那像您的这个病呢，我们看下一步呢，可能我们得给您用点药啊。那现在对这个反流病治疗呢，第一个就是生活方式的这个注意。其实我觉得您已经很注意了啊，比如说您不能不吃甜的呀，您也不喝咖啡，但是您说了，那我为什么还反流？这个可能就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跟岁数有关系。因为岁数大了以后呢，你像这个咱这脸上也起褶了，这个底下这个括约肌它慢慢它也松弛啊，有一部分人他就是这个就跟年龄可能有关系，它一松了以后就可以反流。那一个呢，您还要注意呢，别吃得太饱，吃得太饱它也容易反。第二个呢，越是吃稀的东西越容易反。这个您还得注意点，比如晚上了或者下午还是指这个稀的水，或者有人习惯睡觉躺着睡觉前了喝水什么的，您就早一点喝，喝完了过一会儿你再去睡觉。这个也是一个原因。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如果您像您晚上每天一睡觉它都有反的情况，您可以把那个床头垫高一点，不是垫枕头，垫枕头没用啊，得整个上半身垫起来，就把您那个床头，您家睡的如果是木床什么的，
那个床角哪怕垫一块栓子，让它有一点角度，这样你晚上睡觉它就不容易发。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可以用药物啊。现在这个口松了，我们解决不了，那怎么办？我们就解决这个胃里边的东西，把这个胃酸抑制住了。它虽然反上来了，但是它是清水了。这个我吃了不少。吃呢有讲究，这个药，这个药一定要饭前吃，要饭前半小时来吃。比如对这种药效果不好，可以给您换药。另外呢，就是这个吃药的方式可能要注意，要改一下。这是一个。还有呢，要用一些促进胃肠道动力的药，就是让胃肠道蠕动的更快一点。这样呢，它下去的快了，它可能反上来的就少了，吃着就没有，是吧？停了它就又来了。所以这个病就像高血压、心脏病一样，它是个慢性病，你还不能停。所以你还要注意一点，就是说，你像你要吃一些什么生、冷、硬、辣的东西，对，这些刺激东西得注意。就你吃完了也容易刺激胃，容易去反流，所以这一类的饮食方面也是得注意的。那这个王主任，你还有什么补充的？你那个鼻窦炎那个情况可能问题不大，如果有问题的话，有症状我们再进一步再看。吃药太多了，我又担心他那个什么不良反应啊，哎呀，他就能都到我身上来。会不会？我也琢磨着，这一咳嗽，这老咳嗽，这里头是不是长什么东西了呀？不都查了吗？这刺激。刚才你看你这个各种片子，包括气管镜都做过，肺里都没事了，也没问题啊，所以这个你得放心。好吧？这我们3个人的会诊意见啊，拿回去看看。谢谢专家。再见。阿姨，专家刚才给您的这个会诊意见，您满意吗？满意。你有想过咳嗽是由于消化道疾病引起的吗？我没想起来是，我就老按咳嗽，是不是啊？可是人家大夫也想到了，给我吃过这个，就断断续续的，不吃就不行了。那谁不愿意停了啊？谁也愿意老吃啊？所以我估计可能好多人也咳嗽，也没往那个消化道疾病上想，也给大家提醒。那回去之后赶紧按医生给您开的这些治疗方式去调整去治。好吧。好，谢谢您阿姨。那你走，祝您早日康复。再见。好，今天的会诊呢就到这里了，期待您下期接着关注我们的节目。你知道宝宝在妈妈腹中会做些什么吗？作为一个男人来讲啊，这是没什么发言权的。肚中宝宝一举一动，妈妈该如何理解？妈妈的喜怒哀乐，宝宝又会作何反应？我的孩子就是每天6点钟就要叫醒我，12点的在肚里告诉我应该吃饭了。中日友好医院妇产科主任李华军做客本期健康之路，为您说说腹中的秘密。